混球案，你们应该知道嘛？当时的监察委员他对彰化地检的检察官，他前后提了2次的弹劾程序上面，对同一个案子有他一体性的判断，不管是德国，不管是我国，只要符合一体性的判断，你不能就一个个案跟2次弹劾，这个在程序上面绝对违反一事不再理的原则。我不知道为什么监察院要去欺负检察官。我再提到有关实体的部分也有问题。今天司法的救济有它一定的程序。对于检察官的起诉，我们后面有审级，1审的判决之后有2审的审级救济。对于检察官的不起诉处分，我们可以申请再议，都有相关的程序救济。即便案子已经判决确定了，也有非常上诉跟再审的救济途径。应该还起诉或不应该还起诉，这也不是监察院的范围啊。我当过检察官，我还是要捍卫检察官的一些权利，实在不应该去就个案实体的部分去审查。如果这样的话，那监察院不是变成最高法院以外的第4个省级吗？我觉得我们还是要捍卫我们的司法体制。